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达呼。今天的影片呢，想要快速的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双11我推荐的一些美妆好物，就让大家可以在虾皮啊，或者是在官网，大家可能有免运或者是有什么折扣的时候，可以入手这些美妆好物。那我们就赶快开始吧。那我就按照顺序，先从底妆类，然后慢慢的跟大家分享。首先呢，底妆类我想要跟大家推荐的是一款遮瑕膏，就是这个是 April Skin 的遮瑕膏。那我的色号是21号。那它这个比较特别，它是一个像这样的软管，然后它是有遮瑕刷、遮瑕棒的。它前面这边是一个海绵头的部分，它这个海绵头的部分，我觉得大家如果真的要很仔细的去遮的话，我还是会建议大家把这个遮瑕膏用在手上，然后再用遮瑕刷去把它拍开，这样子遮瑕力会比较好。这一款遮瑕膏我自己很喜欢的原因是因为你们可以看一下它的质地。它的质地是这种有点粉雾的，你们应该看得出来它的遮瑕力非常的好。那它这个粉雾的质地啊，就很像之前我用过 JX 的遮瑕膏，它就是一个遮瑕液的版本，然后它就是这种粉雾状，可是它不太会干，所以你就算上在眼下做提亮、做遮瑕，效果都非常好。而且就算你在眼下待一段时间啊，它也不会说变得很干，会推不开。然后它的遮瑕效果真的是非常厉害，你们可以看一下它的遮瑕力。这一款遮瑕效果我真的觉得超强。然后我自己有时候玩妆啊，我觉得我的黑眼圈需要稍微补一下，需要再提亮一下，我就会用这一款，因为它是粉雾的质地，所以它也不会说真的很水润。就算你上了蜜粉之后，它会去跟你的蜜粉有点冲突，它都不会。但是我还是会建议大家这种粉雾啊，质地没有那么轻盈，没有那么润的遮瑕膏，薄的去遮，它的效果会更好。所以大家如果担心它的妆感会太重，或者是会太干的话，就真的薄去遮，很赞。这一条我真的很喜欢。然后它的这个海绵头啊，有附一个替换的，只是这个海绵头我比较少用到，我就比较多是用刷子跟手或者是粉扑去。然后我顺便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他们家这个还蛮红的凉感蜜粉，它上到脸上真的很凉，就是夏天在用的话会很舒服。但是我觉得它的控油力对我来讲不太够，所以就分享给大家。我觉得它比较适合你是中度到轻度出油，不是像我T 字超油的那种，然后很喜欢凉感的蜜粉，或者是你觉得凉凉的你很喜欢的话，我觉得这个比较推荐。但是如果跟我一样 T 字部位，或者是你的脸颊真的很油的话，这一款的控油度我自己会觉得没有那么好。再来呢，眼影盘的话，我想要跟大家推荐这一盘就是培丽佩拉的1号盘。那这一盘大家如果有看过之前的 Get Ready With Me 的话，应该就知道里面其实我就有推荐过它了。那这一盘我自己觉得它非常好的地方在于呢，它的颜色不只是适合白皮，它连你的肤色如果比较蜡黄、比较健康肤色的话，这一盘用在你的脸上完全没有问题。那它这一盘呢，其实你可以画成大地色，也可以画成偏橘，然后也可以画成有点偏燕麦粉的颜色。那它其实是眼颊盘，然后这个腮红的部分你都可以去当成眼影来用。那比较特别的是它这一颗加深色它是有一点湿度的，所以我不太建议用这一颗拿来画眼线，因为它有湿度嘛，就比较容易晕。那再来就是它的这个亮片色啊，3个都是不一样的质地。然后我自己就是最喜欢的就是这个，你有看到它有多闪吗？然后再来它的珠光色啊，也是没有在让的哦。它的这一颗珠光色超级美，就是上起来很有那种日系高级感眼影的珠光色，给你们看，有没有它？哇，它这个显色度真的超好，这一盘我真的非常推荐。那如果大家想要看更仔细、更详细的介绍，我之前有拍过一部影片，那我把链接放在上面，大家都可以点进去看。接下来呢，就是睫毛膏的部分。睫毛膏我要跟大家推荐我最近很常在用的一组，我把它们称为一组睫毛神队友。这个呢是E2的睫毛膏，然后这个之前我在影片里面的时候，我觉得它有点太湿了，我没有很喜欢。但是后来我发现
这种很湿的睫毛膏啊，你去搭配烫睫毛器用，你的睫毛会变成一束一束的。就是你们有看到吗？我的眼睫毛就是用烫睫毛器加这个。就是变得很漂亮，然后再来就是这一支睫毛膏啊，它的刷头不会到很粗，会沾到真的就是因为它一开始实在是太湿了。我一开始没有很喜欢它，就是它真的太湿了。但我后来发现它搭配这个烫睫毛器非常非常赞。那这个烫睫毛器呢是贝蒂科的，我觉得它很适合新手用，有2个原因。第一个原因就是它的价钱其实没有到非常非常的难入手，它的价格大概就是500-600块这样子，大家如果双11买可能会更便宜，然后虾皮还有免运之类的。那第二个点呢，就是它是可以调节它的温度的，你没有看到这个是65、75、85、95。这样子，所以我觉得非常非常适合新手，因为之前在影片里面有跟大家分享过，我姐她就是之前用烫睫毛器，然后把自己的睫毛烫断，然后我就是被吓坏，所以我一直在找一款烫睫毛器，是它可以让我有烫睫毛的效果，但是没有到会把我的睫毛烫到断掉，所以这一款烫睫毛器我觉得它很好用，然后价格也很亲民。再来就是它是充电式的，如果你是买那种要插着插头这样子烫睫毛的话，就很麻烦，因为如果你在不同的地方，如果你出去饭店，然后插头不在化妆的位置，这样就很麻烦。然后再来就是，如果它是插头的话，它会容易太烫，所以就会有那种我很怕的情况发生。所以这一支我真的还蛮推荐大家的，而且它还有附一个可以清洁的小刷子，虽然我觉得那个没有很有用，但就是这一款我自己很喜欢，然后我买到我大概也用了2-3个月吧，它真的可以让我的睫毛出去之后变得更持久。那腮红的部分呢，有3款想要来跟大家推荐。我们先来第一款就是培丽佩亚这个圆形的腮红，我相信大家应该看它看蛮多，因为它的价格真的蛮便宜，好像大概100多块就有了。那这个色号呢是17号，其实它是有一点点偏杏色，然后带一点点土色。那这一颗呢，完全不推荐黄基擦，因为它的颜色可能会跟你的肤色有点太相近。然后我本来一开始用这一颗的时候，觉得它的显色度会不会不好，因为它颜色看起来就是淡淡的。然后你们看，我今天脸上的腮红就是擦它，这个颜色在我脸上呈现。它不会到太显色，但是它完全不会有那种怎么刷都刷不出的感觉，而且它上到我脸上它是变得一个很自然的粉色，粉质非常非常的细，很绵密。这一颗我自己用到之后就很惊艳，因为我本来以为它没有颜色，但没有想到这一颗颜色很好用，而且很自然，所以这一颗推荐给大家。但是黄皮啊，肤色比较健康的这一颗就不要，如果你是白肌，擦这一颗会很好看。接下来第2颗呢，就是这个韩国小众品牌，那我的色号是5号色。这一颗我不知道在影片里面跟大家推几次了，但是一直用到现在，我真的都还是非常非常喜欢。它的颜色就是这样子，有点点草莓牛奶的颜色，它上在脸上非常非常的可爱中带有一点点温柔的感觉，就是你们知道这个颜色我真的是太喜欢。然后再来就是它的粉质也很细，虽然说它没有刚刚培丽佩亚那个那么细的感觉，你们看整个晕开之后，它就是变得非常非常自然的腮红，它的自然感跟刚刚这个培丽佩亚的感觉有点不太一样，它是带有一点点粉调，所以就是比较可爱一点。那这个呢，就是比较大人，然后比较温柔一点点。接下来第3颗腮红呢，就是 Himi 的，那这一颗呢是3号色。为什么会推它？因为它跟 NARS 的高潮腮红非常非常像。之前我在 IG 上有跟大家分享过，但是应该有蛮多人没有看到的，所以再来跟大家分享一次。那 Himi 的这一颗腮红呢，它里面是带有金色的闪粉，所以如果你是毛孔粗大的话，这个就不要上在毛孔粗大的
位置。你们可以看一下，他们两个真的非常非常像。这一颗呢是 Himi， 这一颗是 NARS。那 Himi 的颜色呢会比 NARS 还要再粉一点点，但其实我老实说，他们3人脸上的感觉真的颜色都非常非常的像了。虽然 NARS 的这一颗在盘里看起来比 Himi 的还要粉，但其实事实上，我觉得 NARS 的这一颗它是有一点透透的感觉。那真的要说这两个的差别呢，就是我觉得 NARS 的这个它里面的金色闪粉有一些会比较大颗一点，就会变得很像那种有点亮片感的。但是 Himi 的这种就是光泽，它的闪粉不会很大，然后但是它就是呈现出很漂亮的光泽感。这两颗我真的觉得太像了，就分享给大家。唇彩的部分呢，因为我最近又用回之前很旧的唇彩，因为前阵子刚整理彩妆品，然后又用回旧唇彩了。首先呢，第一个要来跟大家推荐的唇彩就是 Roman 的这个是几号啊？17号，就是我现在嘴巴上的这个颜色，它是一个苹果红的颜色。然后其实之前有拍过试色影片跟大家分享，但是其实用到现在我还是觉得它真的蛮干的，然后它完全不会修饰唇纹，可以拉近给你们看一下，有没有看到？它真的是有在干的哦，但是我觉得它的颜色，我最近用到真的就觉得，它真的是我很少有的颜色，它就是这种苹果红的颜色，然后很显白，它就是这种颜色。然后我会建议大家这种颜色不要整个嘴唇都擦，如果你整个嘴唇都擦，因为我自己觉得那样子擦起来很显老，所以我都还是擦在中间，然后再拍开，或者是你用咬唇状的方式去擦，我觉得这个颜色就很好看。然后它其实上在嘴巴上的感觉啊是滑顺的，但是它的质地待在你嘴巴上很久的，但有没有很久啊？就大概半个小时，它还是会有点偏干。所以这一款我觉得，如果你的唇况不是很好的话，就不要擦它。如果你死皮比较多，那这一支的话我就不推荐给你，因为我嘴唇其实不会有那种死皮的状况，但是我的嘴唇确实偏干一点点。然后再来就是这一款呢，它是会转印的，所以如果你是觉得戴口罩你不想要用这种会转印的口红的话，这一款也不适合你。但是我觉得它转印的程度没有到很夸张，这是我还可以接受的地方。然后它也是会染唇的，但它染唇的状况也没有到很严重啊，就是大概一般吧。Clio 的唇膏唇釉，这个好像是他们的新款。那我要推荐的色号是3号色，它这一个3号色啊，颜色非常非常非常的显白，而且我觉得很适合现在这种秋冬，你想要漂亮一点、可爱一点的时候擦。就是这个颜色，然后这个颜色啊，它也完全不适合你整张嘴巴擦满，就是会很显老。但它的质地我必须要说超级沾，因为它就是有一点这样子，它其实有一点，你们有看到吗？就是它是很滑的那种，但是 Roman 的这个就不是。然后你们也可以看一下它推开的颜色，它是很丝绒的那种质地，所以非常非常滑，就是很沾口罩。我必须要说这一支很沾口罩，然后它也是会有微微的染唇效果的。那再来呢，我可以再跟大家分享一下它这个同系列，我有买一个8号，那这个8号色我自己觉得就我没有到很喜欢，但是有的时候我可能比较淡妆，或者是比较没有想要那么重的时候，我也会擦。但这个颜色它有一点点荧光感，你们看一下，它有一点杏桃色的感觉。然后这一支叠加3号非常非常好看，但是我觉得这一支颜色就没有真的那么适合所有人。但是我觉得这个Clio的3号色跟 Roman 的，就是不论你是黄皮、白皮、健康肤色，这一支擦上去都非常非常好看，而且都很显白。然后Clio它这个系列真的完全不适合戴口罩擦。如果你真的要戴口罩擦，你要做好心理准备，因为它真的很沾。再来呢，就是刷具，我相信大家应该都听过瘦郎的刷具，但是我相信还有很多人都没有尝试过他们家的刷具。然后我自己是在新手还不太化妆的时候就买瘦郎的刷具，然后我自己觉得他们的毛真的很柔软，然后完全不会那种扎眼啊、扎脸的感觉。都买了2组，一组是在这边，这个粉色的也是瘦郎的，然后这一组是我最近买的，然后我就是用来画一些特殊妆容，就是颜色需要跟日常妆分开的刷具。
画的。那他们的刷具呢，就是一整组，然后大概才500块吧。但是它是从大陆来的，所以它等待的时间都比较久。然后我觉得，如果你是新手，或者是你想要添加更多刷具的话，我觉得寿寿郎的刷具真的非常非常值得买。他们家的刷具啊，虽然你会感觉到不是真的毛做的，但是你会感觉到它有柔软度，但是它又有一定的弹力在。我觉得他们家的刷具真的做得非常非常的优秀。他们家的刷具我自己很喜欢，因为之前我也买过像艾诺奇的刷具，他们家的刷具啊，有些好用，但是有一些很扎眼，然后有一些又很会掉毛，就是我觉得他们品质比较不一定。然后我是买大师系列，但是大师系列我很推这个遮瑕刷，如果你在找便宜一点的遮瑕刷的话，我觉得艾诺奇家的刷具它算是比寿寿郎还要再高一点点的价位，但是艾诺奇家的刷具我自己也觉得蛮好的，但是品质就比较不一定。那我真的要买的话，我就是推荐这个遮瑕刷，它的编号是123，还有他们家的那个坡什么啊？还有他们家的这个好像是坡形的腮红刷，这个是302，这一支也推荐过很多次了。寿寿郎家的刷具真的超级可以买，而且它其实有很多不同的系列，你就可以依照自己的需求去选择。那如果你是新手的话，其实你就随便看你喜欢哪个颜色就去下定，因为其实新手在初期化妆的时候，其实不会知道自己需要什么刷型的刷具，所以我觉得这个一整组就非常适合新手。我觉得寿寿郎的刷具就算是拿来替代你那些比较高单价的刷具，也是非常好用的。好啦，那以上呢就是今天111双11购物我推荐的一些小彩妆品。那如果大家有任何问题的话呢，都可以在下面留言问我。祝大家双11买的愉快，然后也祝大家双11的货都不要等太久，因为双11货应该就是爆满。好啦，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啦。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点一个喜欢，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，也可以来追踪我 IG。那我们下次影片见，大家拜拜。on the lawn.